阁老，哦，殿下，您怎么有暇到太子宫一叙啊？过几天陈凤圣谕使之差遣，临行前来看看殿下。啊，真是难得。阁老，快快请坐。谢殿下，请。殿下，老臣刚刚经过东宫侧门，看到有很多辆大车从门前驶过。 是不是宫中正在动土啊？正是，后园中要修建一座荷花池。哦，是这样。殿下，老臣今日来是有几句话想对殿下说说。阁老，请讲。而今朝内的态势，殿下您的心里非常清楚。以梁王为首的武士宗嗣。 纠合朝中一批大臣，苦谏圣上，废礼立武，在这个紧要关头，为礼堂神器，为列祖列宗，您可一定要敛尽自持，谨言慎行，千万不要昏乱行事，授人以柄，否则后果不堪承负啊！哎，阁老。 我明白您的意思。
臣听闻前些日子圣上曾下诏申斥，说您沉湎酒色，不理朝事，这可不是个好兆头啊！臣请殿下挥慧剑，斩情思，以大局为重，社稷为重。啊，承蒙阁老教诲，我现在已毅然决绝，不再沉溺酒色，请您安心。这就好。臣走后，殿下遇事要多与简直、姚崇等人商量，一切要小心在意啊！这是当然，这是当然。好，那臣就告辞了。阁老深情厚谊，李显万分感激。哈哈，这都是为臣子应该做的。何劳殿下致谢，那臣就告辞了。啊，殿下请留步，我送阁老。有劳殿下啊，请。老爷，上轿吧。哦。这里就是大洋山。正是。你和小梅见面的那座古庙在哪里啊？就在那儿。小梅就是死在那座庙里的。走，去看看。站。站。小梅就是死在这台阶上。你看，庙中干干净净，没有尸体，也没有血迹，定是你走之后，舍灵派人收走了小梅和那些杀手的尸身。由此可以断定，总坛一定离此不远。我也是这么想。可是茫茫大洋山绵延数十里，这总坛到底在哪儿呢？哎，真想不到大名鼎鼎的李将军也会有泄气的时候。倒不是我泄气，上一次小梅死后，我孤身一人在山中寻找蛇灵踪迹，几乎将附近的山峦转了个遍，也没有发现丝毫线索，无头无绪，不知从何入手。元芳，别着急，这次有我陪你，一定会找到蛇灵总坛的。哼，有你陪着又能怎么样？该找不到还是找不到。你真是不知好歹，好心好意陪你出来，
还说这种话。哼，你自己找吧，我走了。哎，难道你就不打算挽留我一下？哼，挽留什么？反正你也不会走。知我者，你也。你就知道我是个好事之徒。元芳，看着我。干什么？你看着我。答应我，绝对不要泄气，一定要找到蛇灵的总坛，为小妹报仇。如烟，我这个人唯一的特点就是，永远也不会泄气。是我喜欢的人。你啊，就像个孩子。这样吧，咱们分开搜索，看看能不能在庙中找到一些蛛丝马迹。嗯，好，我搜外面，你搜里面。啊不，你搜里边，我搜外边。哎，你等等，你是怕蛇灵的杀手突然闯进来，我应付不了吧？你这是关心我呢？还是不信任我。好了，别贫嘴了，快动手。嗯，不行，回答我。就算是关心吧。谢谢你。死了吗？你看看这个，这是什么？那天夜里，小梅来到庙中与我见面，她穿的外衣就是用这种绸布制成的。你是在哪儿找到的？院里的蒿草丛中。可是那天她明明是死在二门的台阶之上，她衣服上的布片。怎么会到了蒿草丛中呢？会不会是风吹的？不会，你看这绸片参差不齐，一看就是从衣服上撕下来的，而且绸上有血迹，一定是有人用它为小梅包扎过伤口。有人？是谁？你说呢？难道小梅没有死？如烟，这个蛇形标记除了你和小梅使用外，别人知不知道？没人知道，标记是我们俩发明的，绝不会有外人知道。也许你说的对，小梅没有死，可当时她明明已经没有了脉搏，怎么会？哎，也许是因为他当时流血过多，暂时昏厥，可你却以为他死了。可能吧。
如果小妹真的没有死，那她既然留下了标记，就一定会回来。元芳，我看咱们今夜留宿古庙，看一看有什么动静。真没想到你竟然会做出这样的事情。我并不后悔，也许这是我一生中所做的唯一一件正确的事。哼，可你背叛了蛇灵，背叛了自己的誓言，也背叛了抚养你长大的老主人。我没有背叛任何人。哼，你救了标靶的性命，难道不是背叛吗？文中做事一向恩怨分明，我这样做自有道理。哦，我倒是想听听。十年前蛇灵建坛之时，老主人率领我们所有人在祭坛之上立下誓言，惩恶扬善，行侠仗义，为民除害，这你还记得吧？当然记得。可这和你救武则天有什么关系吗？不错，因为他现在还不能死。为什么？如果武则天遇刺身亡，朝廷便立时大乱，太子懦弱，无能左右局势，一旦地方诸侯割据，不听太子号令，朝廷便失去制控之权。再加上武三思等人虎视眈眈，觊觎帝位，几派诸侯焦灼火拼，便不知鹿死谁手。到那时，为争夺地位，几派必将挑起战火。这样，朝廷崩溃，国家分裂，黎民遭殃，生灵涂炭，就像三国魏晋一般。而我们，就是千古罪人。哼，你可真是忧国忧民呐。这有什么不对吗？当初老主人创建蛇灵，就是因为忧国忧民。谁想到他被捕后，你不遵蛇灵主张，恣意胡为，做的都是些出卖国家、危害百姓、见不得人的勾当。说到背叛，背叛的是你们。你还有脸提起老主人？他若是知道你做下叛卖蛇灵的事情，非亲手杀了你不可。叛卖蛇灵，是你们出卖了我。我问你，寒光寺中另外一个杀手是谁？血灵。不错。哼，如此看来，你对我早已没有了信任。哼，所以在关键时刻出卖我，也是意料当中的事。我该信任你吗？当然不该，因为我也从没有信任过你。刚刚说到了出卖，这一次你派我潜赴寒光寺，实际上就是以出卖我的生命为代价，保证刺杀的成功。而今你竟还再次大言不惭说我出卖蛇灵，哼，真是欲加之罪，何患无辞。萧清芳，我今日之所以来见你一面，就是要告诉你，悔文忠自今日起与你恩断义绝。
真是巧言令色，说了这么多，你还是要背叛蛇灵。你并不代表蛇灵，我背叛的只不过是你萧清芳而已。哼，还没有人能够活着脱离蛇灵。文中愿做第一人，为不满你倒行逆施的兄弟姐妹开一先河。哼，话说到这个份上，你恐怕连这个亭子都出不去了。蛇灵绝不允许背主求荣的人活在世上。背主求荣？在我悔文中的心里，蛇灵之主只有一个，就是老主人袁天罡。至于你，不过是宵小之辈，为在下所不耻。哼，你张口老主人，闭口老主人，如果老主人真在你面前，你怎么样？只要他说一句话，说我此事做得不对，文中情愿自裁。好，这话可是你说的。在下语出如山，绝不食言而肥。哼，你现在转过身去看看，背后站着的是谁？老主人，老主人，你回来了。文中的，起来吧。老主人，您是怎么回来的？现在这一点已经不重要了。文中啊，事情我都知道了。你们刚刚所说的话，我也听明白了。文中，虽然你说的有些道理，然而你在关键时刻心慈手软，放走了我们最大的标靶，这就意味着背叛。你是蛇灵的元素，难道连这一点也不明白？我从现在开始，我们要不择一切手段，也不要管什么行侠仗义，为民除害。蛇灵的目标只有一个，建立自己的天下。啊，什么？建立自己的天下？不错。老主，这就意味着反叛吗？我已说过，我们要无所不用其极。文中，此次寒光寺中之事，你虽身犯大过，但念在你忠心耿耿的份上，就不予追究了。今后这样的事绝不能再发生啊。你是蛇灵六大蛇首之魁，今后要忠心辅佐，绝不可再生异心。还不向清芳道歉？文中，你没听到我说话吗？老主人，恕文中不能从命。你说什么？文中身为李姓宗嗣，怎能协同蛇灵毁我大唐神器，篡我李氏江山？这岂不是卖身投敌，助纣为虐，与禽兽合意？你文中死后还有何面目去见列祖列宗？有何面目见我九泉之下的父母？你连我的话都不听了。老主人，你对文中有养育之恩，文中万死难报。然而在大是大非面前，恕文中不能苟从。好一个李姓子孙呐！既然如此，就别怪我心狠了。来人，来，将毁文中拿下。动手。众人上前擒拿叛逆。在。哎呀！
薛宁，杀了这个无耻的叛徒！是。你就是血灵，正是。动手！怎么样，惠文仲？没想到吧？血灵其实是两个人，他们这招移形换影是从小到大用20多年的时间练成的，哼，没有人能够识破。哼，雕虫小技。可笑，你还在做困兽之斗。血灵的刀上涂的是见血封喉的剧毒。杀了他，挖出他的心，祭奠总坛。是，给我枪。外面有动静。嘘，是小梅吗？走。
你的藏身之术不是很精到吗？怎么不用了？谁能想到大名鼎鼎的闪灵竟会落到这步田地？六大蛇首之魁，天下第一高手，想当年你是何等意气风发。嗯，只可惜你太不识时务。慧文中啊，慧文中，老主人给了你改过自新的机会，只要你从今后死心塌地地帮助我们，就既往不咎。可谁料想你竟然如此执迷不悟，真是自取死路。事到如今，就不要怪大姐心狠了。你们不会有好下场的，你们不会有好下场的。只可惜你是看不到了。好了，到那边去见你的列祖列宗吧。李元芳，是你？不错，真是难得，萧将军还记得在下。自崇州一别已经两年了，你们可真是锲而不舍呀。凯当以康，世灭蛇灵，这是我们的宗旨，这一点萧将军心里应该最清楚。李元芳，这大洋山中不是崇州，更不是洛阳，我可以告诉你，这里步步杀机，你进得来恐怕就出不去了。是吗？萧将军，元芳有个想法，不知你是否想听一听？当然。把这座小庙变成你的坟地。我倒想看看你怎么能够做到。就是李元芳。你是谁？魔灵，早就听说过你的名字，今天我想证实一下。
你是不是传说中的那么神？如果你的脑袋够结实的话，尽可一试。哼，好大的口气，还没有人敢和我这样说话。你现在已经听到了。好大的名头，竟然如此不堪一击，真是令人齿寒。你难道没有发现，这只铜爪只夺走了我的刀头？啊！刀柄在我的手里。哎！还有什么招数，都使出来吧。怎么样，萧将军，还想试一试吗？弟兄们，给我上！就是杀不死他，我也要累死他！我就不相信那么多人杀不了一个李元芳！给我上！萧将军，记住，你欠我一条命。哎！废物，一群废物！这么多人，竟然留不住一个李元芳！韦文忠呢？不知道啊，刚刚还在这里。上了吕元芳的恶当了。这庙里定然还有另外一人，趁我们围攻李元芳，暗中将韦文忠救走。我说李元芳竟然贸然现身与我们酣战，原来是为了拖延时间。大姐，追吧！已经晚了。一旦韦文忠落入狄仁杰手中，那就大事不妙了。一定要杀死他们！你马上通知大洋山中所有蛇穴，只要发现他们三人，立刻通报总坛。是，我马上就去。哎呀，元芳，你可算回来了，我都担心死了。就凭蛇灵那几块料，留不住我。怎么样？他中了剧毒，我看是不行了。还有救吗？他中的毒倒是并不难解，这是蛇灵专配的，叫蟒蛤。只是在这大山沟里，前不着村后不着店，一应药品俱无，要救也无从救起啊。如烟，我们立刻带他离开这里，找一个镇店配齐解毒药品，一定要把他救活。
现在出去。嗯。远方，我们大闹小庙，救出闪灵。而今，蛇灵定然已经调动起大洋山中所有蛇穴，暗中监视埋伏。一旦与他们遭遇，那……如燕，顾不得这许多了，救人要紧。外面就是龙潭虎穴，咱们也要闯一闯。Please subscribe this channel. Below the video, please leave comment, click like and share.